所以已经一礼拜，我刚才报告讲，圣
经安定，所以要经的进程一定爱定。那以前要定，相信也一定爱立志，志先之处。那当然，咱特别讲要在志先之处立志的所在，就是咱民俗甲咱所立志的所在。所以，但是因为民俗甲咱立志，唔过呢，迄是哪要甲讲呢？自性出去立志的所在。二呢，咱若无法度啦，真正由了迄个所在，落去关照自己的修行。所以呢，才造成咱无相、无心生的当然心的话。那心若乱，自然理智就失；理智若失，自然智慧就歪不掉。这好处是今日外头好甲咱做一个报告。所以呢，简单讲，心底的乱，就是因为咱的心性无定。咱的无心生，所以才产生了烦恼、痛苦、种种一切的这个因缘而产生。所以呢，这当中呢，造成到咱，人讲心难、心宽、乱糟糟啦。所以从出现这当中呢，咱自然失去了这个定心的功夫。所以咱修行学道，就是一定爱啥，修了是咱的无心，无心难修难业。自然的，咱的无心无生，咱的妄念无出，咱的妄想若无产生的时阵，自然咱就啥，然后心安啊，立不定。所以因此，伫这过程中呢，这就是咱心灵法门所归了根本，对咱的心灵当中呢，咱一定无心通生出来。自然呢，咱的心地就会产生了混乱。所以这当中呢，不增不减就因果。所谓之不增不减，咱大家拢了解。自性本来无著。伫第一片牛肉片的时阵，大作就甲恁讲，咱的自性本自无著，那既然无著，当然呢，无啥物物件，那也消天。甚至呢，咱嘛无失去啥物物件，所以咱过去拢是讲，咱发着欲拍，太欲拍去，其实咱就发着无拍，只是以咱的失心妄念去用来调的，去用来放调的，并不拍。只要咱从了因缘妄心妄念去除掉。那咱的自然，咱就发觉会当天咯。所以不增不减，在这当中呢，万会使甲做一个以后天接受了经验做一个比如。所谓是不增，如果咱若无心妄念妄想甲增加落去，自信嘛无较低。甚至咱若加无心妄念妄想落去，自信嘛会较少。因为啥？自信本自清净。只是咱的心意，你染着了因缘，产生了埋伏咱自性的光明之意。所以呢，不增不减，原本就是咱的菩提自性。所以呢，菩提自性本自无著。如果咱若会当真正是修学道的过程中，达到呢这种的过程，就讲心地无非、无痴、无乱，自然呢，咱自性自当讲真如自性的。就是混如泰山，两组组不动。所以咱若无修行能力啊，自然咱的心袂乱。咱若无有的心，咱的心无是非。如果咱若无失去利弊，那安尼咱就做些了无起之事。所以呢，那安尼咱伫生活的过程呢，那会当保持得了真如自性，那安尼咱心起心难呢？像所谓是心起心难，就是生死一代数，生来为之生，生去为之死。所以生来甲生去，如果咱来当达到真正不增不减、菩提自性、本来真如的话，那安尼生甲死是必然的。是因为咱有了归，有了起，有了断，所以才产生了生死两东西。如果咱若有呢，若你清楚过去圣贤先祖因达到开悟的话，来生甲死去都不一样。所以生来死去本三昧，你所谓是三昧，简单讲来讲，就是正知、正见、正定。所以若会当真正达到生来死去不增不减的话，那安尼咱有法当达到正知自然的无非。有法通达到正见，自然就无痴；有法通达到正见，自然就无乱。
新气新人分三脉。那行文仪飞霞乃天地比观，我闻满心反何对镜，回首今如法还不惊书天机。所以你打坐开始了时，记性了后，字呢记性呢，会咧讲，今日了打坐开始呢，已经开悟。有了这句偈，会当讲记性已经开悟，所以伊才会了打坐听清了五分凡心，因为已经了解讲，哦，咱人本来存在了这世间，这个假体。这个是一个虚幻的假身，虚幻的假体。那这个虚幻假体呢，是由着了世间的五蕴所合作的。所谓是五蕴，当然咱大家拢了解，就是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，这是五蕴。那因为呢，我看呢，卖小费半点钟，所以我看在写吼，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是五蕴。所以这个五蕴所幻化之现的这个虚假，这个色心呢，咱拢了解这个色心啦，安尼是三心。那四大家了后，这是一个幻心，虚幻的假，虚幻的色心咯。那因为这个虚幻的假心，这个假心呢，生存在了这个苦海，就是这个世间。这个世间不但是一种苦海，这个嘛是一种的幻觉。所以呢，一般过去真正在开始讲，这个世间苦海是较大的，是较大个啊。甚至呢，哦，佛法来讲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凡是凡所看的，所有一切相，拢一定啊。所以咱大这个经，咱大这个世间的形形色色，有一天嘛是归于道。所以这个万德究竟来讲，凡是咱个凡心。咱所住、所接触这个环境、环境、环境，这一切，这拢是一个假象，这拢是一个假存在，这袂当达到究竟，这袂当达到究竟。所以呢，咱若会当真正去了解到了这虚幻的意境，实心了后呢，回处真如，会当真正观照咱的内心，来回光返照。所以咱修行学道，简单讲，就是伫咧开光观照。那接着了，哦，过去一寡固定伫咧讲，啥物叫做修行？因为咱一言是修行学道，要开光观照，要对真理参悟，要对自性会当互升华。那安尼咧，咱必须真正所谓是修行学道。那啥物叫做修行？两字简单讲，不是啊，咱在讲啊，我在修行，我在修行。但是，甚物叫做修炼？修炼简单讲，就是修正咱自己不良的思想甲言语，就是修炼。
什么款的作用？就是讲，伫咱这边，伫这个苦海伫咧卖卖过程中，伊少着了发这种的作用，会当赐予咱真正达到开悟的境界。所以这种叫做发，这叫做发。但是等咱到咱真正开悟了后，这个作用咱有经过，咱开悟是咱有经过。这个功夫咱会当输入来过程中，等咱到咱开悟的时阵。甲咱真正心性提升，了解真理，真正来讲提升，明白家己内心世界，甚至去了内心世界，变无所的众生了后，就是讲修正了咱家己思想甲行为了后，那安尼这个法，这个功夫，咱来下掉，这个功夫应该下掉，这个功夫若无下掉，这个人做所讲叫做八八。就亲像过去，真正才来开始。咱要过去，若无着要渡溪时阵，伊才得快啊，快！所以讲快就快。只要得快啊，只要渡溪渡过了后，咱袂使长得快啊，快去。一定爱长，一定得快啊，快来办到去。赶快！伫咱伫迷茫时阵，到到咱开悟了后，咱这个功夫在做，咱嘛爱。买不到，安那个人叫爸爸，哦，所以呢，其实呢，在讲大家回处真如，真正到回光返照，返照自己内心世界，而修正自己的思想，我好了，我要到本来清净光明的自信，那安尼，这个爸，我再说，你不会再说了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功夫，所以才讲法还不解。因为若无下法，若无下调，若安尼，迄就是咱修行法度的障碍。啊，修行法度的障碍。所以这六种的智性体悟到这，变来讲已经开悟。是了，咱做法开始，心地无非，心地无痴，心地无乱，会当真正得到了界定为法。所以这六种才讲啥？你头先才讲五界定为叫最上圣人。所谓是最上圣人。开悟的现象，所以伊处理这当中的动作，这样当时这样的心内，我就讲安尼就是已经开悟，所以才讲书渐进。所以这是伫这一段的啊，因时间的关系，我发伫这两段的啊，简单甲来做一个报告。那因为咱当然呢，哦，因为这段太长啊。咱大家兄弟姊妹的同修呢，咱拢是要来用学，所以后壁面呢，就若要甲讲咧用学呢，有时啊，我发对只款的咱讲咱是真人，但我发到做牛车，因为咱有讲过讲，互大家真现代的用自愿的啊起来配合，如果若真正真现代的拢无自愿的，到到尾啊，上尾啊。领领组长爱叫领领，哦，因为咱就真有领导讲的，但是呢，不是领领组长了，凡是有参与宣传的帮手，拢来开啊。因为怎样个呢？成绩，因为有时啊，有时啊，咱领导讲有时啊，不去宣传，但是帮手有在宣传，所以呢，参与宣传的领领帮手。那伫伫这段当中呢，当然，咱要按照咱做，咱用过咱台湾书准备出来，啊，无请咱台湾书来咱看这個，哦，这个行规上，啊，免咱专门来做一个，哦，大家做一个大合，啊，免咱来互咱支持，是安尼，伊咱古语所讲的，那如果真个大家无要自愿去结合的，就是由江苏加广电的组长领领轮流啊开合。这是我发一只，然后来做一个报告，啊，然后呢，开发一只。